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北欧老吴的美股直播。今天是2025年11月24号，欢迎进入直播间的朋友。那么，我们今天的直播从美东时间11点半开始，也就是现在，到美东时间12点，只有30分钟，请大家确认一下声音和头像。请大家确认一下声音和头像。如果说声音和头像都没有问题的话，我们就可以开始了。因为之前有过几次声音有问题没出来，大家好的，感谢前朋友确认。那么我们今天就开始直播了，赶紧来先看一下指数，因为每次都是先做一个指数的一个分析，然后我们再看个股。指数的话，那么在周五的时候，我们直播的时候说过，这个回落的话，刚好是一个0.382的位置，对吧？这是这个日线上起涨点，这里是进入段，然后有一个日线中枢，然后一个离开，也就是这个模型里面的小 B 段。那么现在这个回落的话，是从这个起涨点开始算的，刚好是踩到了0.382上。那么现在今天又是一个上攻形态，底分型已经出现，然后但是呢，我们需要看一下它的内部，这个底分型能否是只是一个中继的被打掉之后继续下跌，还是能够出现一笔反弹？那么如果说能够出现一笔反弹的话，那么这就看它这是 A 中枢，看它这里是不是要做 B 中枢，还是说直接能再打一个高点，对吧？那这样的话就是一个可能会出现一个盘整背驰。因为它这个小 B 段走的是比较大，很容易出现盘整背驰，这是我们要跟踪的。先看一下它的内部结构，内部结构已经相对的这个很饱满了。那么这个从这个其实起跌点就是进入段，然后开始在这震。那么在英伟达财报的时候，出现了一个非常厉害的一个多头陷阱吧，因为它刚好是回到了1小时中枢之后开始往下砸，那么而且这个杀的特别快。从6770这个杀下来啊，这个是非常快的一笔。你看1小时上基本上每一个都出新低，就是说它基本上没有形成任何的3根 K 线的重合，一直往下跌，也造成了为什么这天应该是周四那天跌的是非常狠，就是因为它没有任何的3根 K 线重合的快速往下走，对吧？但现在又回来了，那么回来之后我们就要关注这个反弹。能不能够回到这个中枢里面去？回不去的话，还是小3卖，然后可能给你一个2买，再弹一次，以这种方式来构成日线那笔反弹，或者说是直接再跌破前面这个6521也可以。那么这样的话，你就看有没有盘整背驰，从这个最后的这个起跌点开始看，有盘整背驰的话，那这个位置还可以尝试进，因为它是一个潜在的1买，对吧？然后可以再回来再做第2个中枢，因为这是第1个中枢，可以再往下走。对吧？所以现在就看，首先这一笔结没结束？你只有这一笔结束，1小时上才可能出现2买回落，甚至是打不破低点，对吧？那么就关注重点又变了，就是最后这一笔有没有结束呢？光看这个周期是没有办法判断的。那么这个周期上，起码现在表达的还是比较强的。MACD 这快门线张口张得很大，说明什么呢？次级别或次次级别动能很强。我们看一下它的次级别15分钟。先看一下15分钟上，15分钟上的话是没有中枢，这是一个5分钟中枢。5分钟上这有一个很清晰的中枢，这是它的起涨点，这是进入段2次回落，然后开始走离开，对吧？我们现在就可以测一下这个进入段跟离开段。比如说这个最高点在这里，然后这是离开。那么现在刚好是快到那个等比例了，看到没有？为什么在这个位置有点犹豫了呢？快到等比例了，就是涨到6704，跟前面这段进入段是比例是相同的，空间是一样的。现在有点犹豫了，开始这个，所以这里如果说出现，那么现在去掉包含处理的话，是不满足回撤一笔的。这里虽然说回撤的比较大，但是并没有回来，所以这个是一个1分钟的3买，这个位置是一个1分钟的3买，因为它不够一笔回落，但是在1分钟上它是一个3买。那么现在这个5分钟上是还没出现5分钟3买，如果说5分钟给你个3买回不来的话，还可以打高点，对吧？所以这个结构没结束，
想要结束它的话，你要么是给我一个3买，然后这样的话可以结束，或者说是我直接砸掉这个中枢，然后给一个3卖，也可以说这个上涨结束。现在这种情况都没出现，对吧？所以说你现在没有办法判断这段结构它是否完成，你就需要去跟踪它。那么什么时候等待出了一个3买或者3卖之后，我们再继续看它是不是要结束。但是至于你具体操作上，那么现在已经弱了，你在这个中枢的这个内部，或者说在开盘的时候进的短仓，那肯定可以出了呀，因为它马上要回来之后，你可以再买回来，甚至它直接拉回来也可以。如果说有喜欢做空的人，这都是看你个人的一个风险喜好。但整体来讲，只要这个日线底分型不被打掉的话，那就会生长出来一笔。至于是再出现新高，还是说只是出现一个2买之后在这里做中枢，那么这个是需要后期的一个跟踪的。刚刚有个朋友问到一个问题，是跟这个标普的，他说，请问目前的回落可能是日线级别的3买，还是周线级别的3买？那看它后期的演变，现在的话是看日线的3买。如果说这个的回落给3底了，那么它就生成了一个更高级别的一笔，那就变成了周线的一个3买了。因为现在它是在生长过程中，这是2种分析方法，一个是同级别分解，一个是非同级别分解。如果说你按非同级别分解的话，这里形成3段，如果构成了周线那笔回落的话，那这个就是周线那个3买。如果说你按同级别分解，当这个日线上这个中枢起涨点在这里4835的话，那么这笔回落的话，只是这个的3买。如果说2次回落的话，那么每一次就是这个就是3买，第一个是3买，那么第二个这个的话叫结构买点。这个在我们那个缠论里面，它就不叫3买了，这个就不叫3买了。只有第一次回落叫3买，第二次回落叫结构买点。所谓结构买点，就是构成了中枢有结构了。那么这个结构买点出现之后，可以是往上生长，对吧？所以说看它后期的一个生长是一个什么状态，我们才能判断。现在看的是一个日线的3买，那么如果说后期生长出来更多的结构的时候，结构之后再看它是不是周线的3买。好了，简单的分析一下这个指数，然后再看大家的这个提问。有一位叫MetaGame 1798朋友问了2个，我们先看一下 RKLB。RKLB 的话，我们看一下它的这个Rocket Lab， 可能是做火箭相关之类的一个票。这个大周期上我们以前分析过，但是跟踪的并不多。那它在我们后期跟踪，后期它又生长出来2笔，尤其是周线上又生长出来2段。那么这个起涨点在3.47，对吧？那这是一个1、2、3、4、5，走了一个5浪或者5笔，然后之后开始出现回落，做中枢了。那么你现在要判断的就是它这里能不能够止跌，出现反转，对吧？那这样的话就是一个结构买点，这就是我们刚才说那个结构买点。但是它也可以没结束，继续往下走。所以说这就是需要我们判断的是不是结束了。那么要看一下它的次级别，因为现在周线上还没有出现底分型。周线上现在这2根 K 线是包含关系，没有底分型，但是已经超过5根了，说明已经够一笔了。看一下日线上，那么我们现在其实就可以简单的用这个非同级别分解。我比较就是分析的时候喜欢用非同级别分解，这样断开之后，我可以就单一的观察某一段，这样的话这个结构更简单，你就不用管左侧了，我只管右侧有没有结束，对吧？那么右侧没结束，它就不可能转折。那么现在看右侧的话就是一个1、2、3，对吧？3没被持，目测我们也知道没被持。那么现在是可以有一个4的反的，但是我一般的建议是，如果说在3没被持的情况下，我的4的反我是不做的。如果说在上面被套的话，我宁可等它反弹之后，我是去减仓，然后等待5，甚至是给一个2买，就是说有一个2买不跌破前面的低点就是2买，我做这个反弹。如果说跌破了的话，就看有没有被持，有被持的话，我做这个1买，对吧？所以说我这个4的反是不要的。如果说4的反什么时候可以要呢？就是在某一天它出现了非常强的上涨，或者非常强烈的这个上冲的时候，那你会第一时间发现它的。你像这种每天个2%、3%的涨幅不可能出现，就是说之所以那个时候为什么要关注它的原因，是因为它的基本面也好，或者说其他方面出现大的变化才会出现。比如说我这一天
给我一个10%的上涨的时候，我可能才去关注它，才有可能让我去做这个4的反弹，因为它的基本面或者其他方面可能出现了这个转折性的变化，会让这个4啊，会让这个4直接就能拉爆这个也可以，就直接突破前面的高点也可以，只有那种情况我才会去做这个4，晓得吧？所以说现在对它简单来讲的话，就是等待反弹之后减仓，你也可以用这个黄金分割测它的反弹的位置，对吧？这些所有的位置都到不了前面这个下跌的低点的话，也就是58.41的话，都是卖点，都是3卖，因为这里有一个类中枢嘛，对吧？所以说针对这个的话，我们就简单说这么多，因为现在它没有什么可以做的。你如果说能做这个4反弹的话，你说想做又被套得很深的话，当然没有问题了。但是前提是，如果说它给了你一个4的反弹，我一直说一个很弱的反弹，然后一个快速杀下来，你这个位置进了，然后这个位置没出来，相当于你加仓了，你的仓位越来越重。那么这个3没结束，或者说这个出现在这个5的时候越来越深，你能不能够扛得住啊？你相当于仓位越来越重，但是它一直没有，你一直想让它反弹，一直想，但是一直没有大的这个起色的时候，它会一直阴跌下去。我们为了防止这种情况，所以说是要，因为仓位这个东西是非常重要的。如果说你的仓位非常重，但是这个一直是逆着你的方向下跌，或者逆着你的方向发展的时候，这个心理压力是非常重的，很有可能你最后是搁在地板上。所以说仓位是对我们来讲是非常非常重要的，尤其是现在的趋势跟你判断的趋势相反的时候，一定不要加重仓。好的，简单说一下这个票，然后我们再往下看，因为先每个人分析一个，如果说时间够多的话，我们再掉过头来，然后看这个前朋友问的这个 MU， 这个 Micro Technology， 这个是我们之前分析过几次它的图形，走的非常非常强。这个票的话，因为它是做内存的，对吧？那么应该是这些因为我对这方面也不太熟悉，这些那个 AI 啊，什么技术啊，什么 GPU 了这那的，但是我们只知道这个你这些东西好像都需要用到内存。那么现在我看好多的这个公司都在加价，对吧？也造成了为什么 MU 的这个基本面它非常好。所以说我们看它的结构，你也能看得出来，很简单的一个月线的一个结构，下面一个中枢，这是第2个中枢，然后这是离开段。现在离开段应该是不背驰的，我们可以简单测一下，从前面这个上涨测一下离开，已经都突破了 1.118 了，说明这个离开段是不背驰的。那么这个离开段我们再看它内部，不是说2个中枢我就要结束，而是它这里这段要结束，那么才有可能结束整个的那个趋势上，对吧？那么现在要观察的是最后这段，周线上是已经3段了，我们把这个去掉，周线上是一个1、2、3，但是呢，这个4又没出来。现在虽然说这个周线上我们看裸 K 是出现了一个非常，尤其是上周出现了一个非常强的长阴线，把上周的 K 线也包含了。现在这个周的顶分型是出现了，因为经过包含处理之后，这个 K 线是这样的，是这样的一根 K 线，然后前一根在这里，所以说这个月这周的话在这里，所以顶分型是有了。那么我们现在关注就是这个顶分型是一个中继的，那就中继的话就继续涨。如果说是固定下来的话，那就是它这里要回落一笔。所以说你2个方向都要看，也就是说从这个起涨点10.38这一段，我要2个方向都要看，就要看上涨又要看下跌。那么2个方向怎么都要看呢？我们从这个起涨点103.38来看，把这个拽过来。我现在只观察这个103.38的右侧，全都是浪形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走了一个7浪。那么7当时走到这里的时候，还是走得很强啊，一直没有一个很明显的下落。但是因为最近的这个，不管你是 AI 啊还是英伟达财报带着下来了，现在呢，但是如果说你从最高点260分析的话，它是也够一笔了，所以说我们看它这里是要形成中枢了，也就是说跟前面这个回落有接触了。这个日线的中枢可以暂时落定在这里。为什么说是暂时落定呢？因为这只是一个底分型，你这个新的一笔还没有生成。它这一笔如果说底分型被打掉的话，可以向下延续呀，对吧？向下延续的话，那么如果说跌破了179的话，那这个中枢的位置下沿在这里的，所以说我们只能说是暂定在这里。但现在目前反弹的很强啊，现在是这个带缺口，应该有一个小缺口，底分型走的很强。如果说这个出来了，
你也可以这个从前面的高点反向测一下，现在已经快到 0.5 了，对吧？那完全可以这笔反弹给你突到 0.618 这里，然后再往下回来，那就是在这里继续震，对吧？你没有具体问说上周五的低点有可能是日线级别300，对的，就是说直到今天才能够说大概率有可能。你说日线级别300，但是你是按照下面这里有一个中枢来那个分析的，对吧？那就不对了。或者说你用的是这里，如果说当成一个中枢的话，那起涨点在这里，就是说你的分析重点是这个61.54，这个是进入段，然后这是第一个中枢。那么现在已经有第二个中枢了，那就不叫300了，因为它是第二个大 B 中枢，对吧？因为它跟前面这一笔的回落形成了这个有接触，这一笔回落的高点有接触，所以这里是有一个新的中枢了。是新的中枢可能的一个结构买点，可能再次打高点，或者说我在这里上去一个回落不回来形成300再往上走也可以。所以你现在要关注的就是这笔的形成，只要不跌破 192.59 的话，那这里就会生长出一笔来。至于它是再打高点还是怎样的话，那就后期跟。整体来讲，这个票基本面非常强，有回落一定要敢买回来。但是呢，涨上去了弱了你就减就好了，对吧？它走了一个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了，那你就卖的，因为卖的时候你只要是盈利的，你可以早卖一点、晚卖一点都没有关系，你宁可卖早也不要卖晚。但是进场的时候要稍微慢一点，比市场慢一点，慢一步。等市场出现明显信号的时候，我们再进。这就是进出的时候有一个节律上的不同，因为买错了更严重，卖错了你只要是赚钱的话，那都没有太大问题。好的，这是针对这个 MU， 我们再往下看。Lily 朋友问了一个微软是买入机会吗？我们看一下。微软的话，我们看它的大结构，因为这个像他们平时的这个波动其实并不大，只有是出财报的时候，他们才会有一些大的波动，像这些大的科技公司。那么微软这里还出现过一个周三买。那么它的，我们把这个先给它取消掉，然后这里是出现过一个周三买，那么这个周三买是利用递归的模式出现的，然后还给了一个周二卖，所以说，我已经大家可能不问它的话，我也很少观察它。那么从这个最高点555点几的55.45的话，这是它的起涨点，对吧？然后这是一个进入3笔进入，然后构成中枢，然后尝试离开，这个位置是周线的一个3买，然后它最牛的是还做了一个周线的2卖553，做了一个周线的2卖之后，现在回落。那么现在有几种情况，就是这是已经是2次回落了，那么跟它还有接触，我们看一下最低点应该是有接触的，对吧？468.27刚好有接触，这个最高点是468.35，这个最低点是468.27刚好有接触。所以说现在是有可能要做一个超大的2中枢扩张之后的一个那个大中枢升级的。那么看这里就是2次回落之后能不能够往上走，但是现在这个回落的话还不够一笔，就是说它有可能再向下延续一下。那么你的问题是是否是买入机会？那么这种我说过，大的科技公司，尤其是像这个七姐妹这些，你就如果说不想做差价的话，但是你前提啊，你的这个其实成本的话最好是够低。如果说你不做差价的话，你的成本一直会降不下来。但是呢，针对他们的话，你可以就定投，比如说每隔一段时间买一次，每3个月买一次，或者说每多长时间买一次。你这样的话，既买不到最高点，也买不到最低点，你就买一个平均价，对吧？这是一个其实更好的一个策略。如果说你不想每天盯着它做差价的话，但是呢，这种基本面好的就是一定要敢买，尤其是回落的时候买，而不是说我他妈在上涨的时候你去追去，对吧？所以说这是一定要注意的。那么现在日线上已经有了3笔了，我们看一下，现在是有可能这里这第3笔是要出现背驰转折了，但是呢，现在这个 MACD 这个不太好，就是这个表达的不太好，这个快慢线尤其是张口张太大。所以我的建议是，你起码等 MACD 收平的时候，然后你再买一买，比如说到了这个453，对吧？或者说450取个整的话，因为它这里即使是被拉回到这个中枢里来也没有关系，因为也不过就是在这里做大中枢。
但是呢，如果说你发现这个回落的时候不背驰的时候，就是这3段，你可以现在比较一下。啊，现在已经有点那什么了，这490.64它这个跌破这个位置了，你发现没有？必须要拉回到490.64以上，它才不背驰。现在是处于不背驰，sorry， 现在是处于这个不背驰状态。那么只有拉回去之后才背驰，那么或者说是等比例。那么现在它这个跌的明显太猛，你看张口张太大。就是针对微软的话，我是不建议这个，起码短期是不建议去这个做它。好的，这是这个微软，然后再看那个Sherry朋友问了英伟达。英伟达的话，最近好像是相对比较低迷一点，尤其是财报之后，主要就是现在大家对这个 AI 泡沫的讨论比较多了，因为它这个是怎么说呢？跟所有的公司或相关的公司类似的，形成了一个庞氏骗局的这么一个，大家这帮华尔街的人就现在就说是庞氏骗局，对吧？你买我的，我买你的。但是呢，我们不管那些，我们只看这个合理表达。那么在日线上，86.62上涨之后，这是一个3段构成进入段，就是这里有一个中枢了，而且是呢，现在已经震到第9段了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震到第9笔了。震到第9笔意味着这个级别升级了。升级之后，看它能不能够选择往上走，或者说我说震到18笔也可以。你在这里震，不是说第9笔就必须要往上走，而是说这个级别大了，就是这个中枢级别大了，它是日线本级别中枢。日线本级别中枢，那么看它是要是往上走，往上走的话必须要有力度，因为升级之后的中枢级别大了之后没有力度的话你是逃离不了的，必须这个力度要强。怎么观察力度强呢？那就是小周期上，现在这段回落现在是偏弱了，但是呢强的力度表达还没出来，但是你可以比如说就利用这个中枢震荡就可以，对吧？这个有中枢了，中枢上方你就减仓，力度衰竭的时候减仓。中枢下方力度衰竭的时候加仓，或者说任意位置回落的中枢里面的话，对吧？我们简单的看一下这段回落，看看能不能够结束这段。那么在1小时上，它这个中枢现在震的已经挺大了，这是一个3笔构成了一个进入段，然后开始一个宽幅震荡，对吧？震荡的这个幅度非常大。那么现在的话，新的这一笔震荡还没有出来。它这里的反弹不够1笔，只有4根 K 线，就这个反弹的新的1笔还没出来，所以说它弱呀，发现没有？我们因为中枢的话有一个中轨，对吧？你现在一直都在这个1小时中枢的中轨下方，那肯定是偏弱的，所以说我要看到力度强的突破中轨，甚至到上沿才有可能脱离日线这个大中枢，对吧？现在连1小时上都没有出现强势表达。那么你说你是稳妥一点的话，就等它出现一个更强表达的时候，你再这个加仓或者怎样。那么如果说你能做更小级别的话，那就去做这个5分钟的这段的话，肯定是有中枢的。这是15分钟上，那么5分钟现在这里已经构成了一个中枢了。所以说你如果能做5分钟的话，它现在就是围绕5分钟的一个小中枢在这震的。对吧？从这个172.93这个位置的一个上涨，那么你针对这个中枢，那你就需要盯盘了，对吧？因为它的这个空间是相对，我们看一下这个中枢，才1.83%的一个空间。那么你不能盯的话，那你这里买了之后，它很快上去又下来了，那你就来回坐电梯了。所以说现在针对它的话，就是5分钟上我要看到强势表达，比如说这个蹲一下，我们把这个中枢的中轨给它加上。它蹲一下，蹲到中轨这里，然后快速往上拉。你一旦发现这个拉升的速度非常强的时候，你用1分钟去看，现在观察的是5分钟，1分钟上出现非常强势拉升的时候，你可以追一下，因为这是要走小 B 段了，对吧？我一定要看到强势表达的时候我才进，说明它有做多的这些机构，比如说他们特别看好啊，或者说什么消息刺激啊，才可能说往上生长，或者说我做3买也可以，就是这个拉上去了，我又做这个回落，做这个5分钟的小3买，然后因为禅师其实是建议我们小散户多做3买或者3卖，因为什么呢？因为它不耽误时间，
出现3买之后，它会大概率的再次往上生长，可能在上面再生长出来一个中枢，或者说出现3卖往下生长，基本上就是一个快速的一个拉升阶段。所以说它是多建议我们做这个3买或者3卖。但是呢，如果说你判断不好的话，比如说这个3买你买了，你判断你以为是3买的位置，但是没想到它继续往下跌又回来了，那你如果说不去做止损的话，尤其是做短线的话，那就很可能被套在里面。所以我的建议是，如果说尤其对长期跟踪的票，多做2买，这都是2买，对吧？因为2买的话，它有一个1买做参照物，所以说你不会说啊离它，因为你可以用黄金分割来反向测，比如说我们测这个前面这个2买，看到没有？是不是就在0.382附近，对吧？你到了这个位置附近跌不动了，然后再观察一下它的更小周期内部，我这个位置敢买的，可以拿1买这个位置，或者说这个下沿附近，这个下面附近一点空间做止损，因为你这样的话是可控的。但如果说你这个3买判断错了，它完全可以拉回来，甚至跌破这个。你如果说没止损的话，你不好控制你的损失。这是为什么对于那个不太熟练的人，或者说你长期跟踪的一个票的话，多做2买。3买的话，有能力的话，你除非发现特别强势表达的时候，可以多做3买。这样的话，你就不至于这个老容易被套，或者说老打止损。好的，我们这个是英伟达，然后我们再看，秦朋友刚才说一个，应该是说的 MU 的，我们看他说的这个问题，他说日线第2个中枢不成立。你说的日线第2个中枢是指这个有包含关系吧？是指这一笔回落吧？你指的这笔回落不够1笔是吧？我们看一下裸 K， 这就是我们说的这个新笔和老笔的区别。这一段回落的话，它是这样一个结构，它的第3根跟第4根是有包含关系，然后第5根是这样。因为在缠论里面，我们用的是这个怎么说呢？就是有新笔和老笔的区别。那么老笔的话，就是禅师说的，经过包含处理之后，这里面的5根 K 线是不能有任何的包含关系的。但是老笔的话，sorry， 这是老笔。那么新笔的话是可以有包含关系的。比如说我第3根是这样，然后这是第4根、第5根，也就是说2和3，或者说是3和4有包含关系没有关系，只要它是一根独立的 K 线就可以。我们现在主要看的就是3和4，就是第3根 K 线有没有一根独立的存在，它跟前面包含或者说跟后面包含都没有关系。但是呢，就看你个人的一个选择。为什么有的人喜欢用那个新笔，有的人喜欢老笔呢？因为用新笔的话，它容易出现，或它出现回落，它形成1笔的这个可能性更多。这样的话，你可以交易的这个机会就会更多。如果说你用新笔的话，你就一直用新笔；你用老笔的话，就一直用老笔。如果说你这里不算成1笔的话，那它就是一个从这里的1笔上涨，对吧？那它还是1笔回落。那你可以从这个，比如说你可以从这个，我们把这个如果说取消掉的话，那么你就可以从前面这个上涨点去回测一下，对吧？它刚好是踩到了0.118，那么也是就是一个1、2、3、4、5、6第6笔的一个回落。那么第6笔回落的话，看它是不是要在这里做中枢，还是说能走7，就是说形不形成中枢，对它这里是否要生长出来1笔没有变化呀？你不改变它现在是一个买点的性质，这其实就是缠论的多义性，这就是缠论的多义性。我形成中枢与否与这里是不是买点没有关系呀，对吧？你不形成中枢，我也是一个第6笔的一个回落；我形成中枢的话，它就是一个结构买点，那跟我这里判断是否要进场做多有区别吗？对吧？没有关系。所以说，你如果说一直用的是老笔的话，你就一直用老笔；如果说一直用新笔的话，你就用一种逻辑就可以了。好的，那么的话，我们今天的直播到时间了，现在是美东时间12点，感谢大家的参与。